他又来这里做什么？如此冬夜，带大哥令来此，赏些别样的风景。 要不是知道，颜六娘是张相派到你身边的细作，我还真要为你们夫妻情深掬一捧同情泪呢。你的这位夫人，今日为了你，可是勇闯宫门，在大雪地里跪了整整一天。来中城深夜带我来此。 不只是陪我看望夫人吧？我是嫉妒你，怎么总有那么多人愿意为你前赴后继？哦，你可能还不知道吧？为了护你夫人进宫，义良帅和他的女人还搭上了性命，真是可悲可叹。 沈大格林，我想这些天下来，天下将来局势如何，你心中也该有答案了吧？沈大格林可还记得，当初我送你那瓶心头血时，你曾答应过我一个条件。 无论你是真心或是假意，我都需要你站在我这边。当然，那就好。莱某一直相信，沈度绝不是言而无信之人。